你好，我是蕊希，花蕊的蕊，希望的希。今天你还好吗？无论你在哪儿，无论今天你经历了什么，我的声音都会一直陪着你。听完今天的故事，祝你晚安，做个好梦。整理手机相册的时候，我找到了一条2017年跟朋友一起录的视频。那一年抖音刚开始流行，我们在镜头前羞涩地舞动着身姿，举警钟，透出一丝好笑。我想把视频发给他一起回忆，打开聊天对话框，发现我们的聊天停留在大半年以前。春天的时候，我主动叫他出来玩，但我怎么叫都叫不出来，要么就是赶上他加班，要么就是他痛经生病，喊了几次都叫不出来之后，我就把邀约权转给了他。我跟他说，等你不忙的时候叫我，我随时都有空。可想而知，他没有喊我出来玩，应该是一直对我没空。聊天界面也停在那儿，我没有了分享的兴致。我在思考，究竟是哪一刻我们之间的关系发生了变化？或许是从他换了工作之后，我们两个人的距离要跨越大半个城市，也或许是我失恋的那段时间，他正忙着要通过试用期，错过了我很多要表达的情绪。见面的难度增大，彼此生活的交集变少，聊天的时候能说的话也越来越少，分享的频率变得越来越低，也就逐渐改正了频繁和对方说话的习惯，慢慢沉淀在了对方微信的底部，没人主动，也就断了联络。这好像是成年之后的友情现状，跟约定俗成的规律。好像长大之后，我们的友情变成了季节限定，保质期有限，只在某一个阶段有效。我之前在一家创业公司工作，公司就10几个人，管理很扁平，同事之间相处得很不错，上班的时间一起点奶茶聊八卦，下了班一起去附近的火锅店继续喝酒侃大山，就连周末我们也会组局郊游去欢乐谷。当时就有人感慨说，真想一辈子都待在这个公司，每天上班好快乐。但后来有人因为种种原因离职，曾经的10人局变成了8人，8人变成5人，最后只剩下2、3个。那些离开的人，有人回了老家，有人换了城市发展，有人结婚生子。自从离开之后，我们就没再聚齐过。前段时间，我们几个还在北京的人重新聚在一块吃了一顿火锅。我聊起曾经有一个女同事的近况，其他人错愕地发觉已经好久没有看到她的消息了。点进头像，发现被删了。为了化解尴尬，被删除的同事说，这很正常啊，大家后来没有联络跟交集，删了也很正常。我虽然没被删，但我想到这些年身边来来去去的友情，还是会有点难过。阶段性友情最大的特点就是你们相遇的那个时间段内关系非常好，你的手机相册里全是大家在一起玩耍的照片，你的微信对话框里这些人永远在最前面。他们知道你最近在追什么剧和暧昧对象的进展，知道你吃完火锅不吃海鲜，喝完酒会傻笑。但有一天，有人换了工作，有人换了城市，友情遇到了拐点，关系开始冷却。我一度拿捏不好和这些新朋友相处的分寸，因为你不知道这个人他留在你身边一阵子，还是他会陪伴你一段时间。太投入，担心有一天会伤心失望，只当一起
吃饭喝酒的酒肉朋友，当你看到他紧张担心你的情绪，你又会怀疑自己好像太没良心。学生时代，我们会很清楚毕业的具体节点，这种时间节点会成为你友情相处中的标记，告诉你你会在什么时候面对分别。但毕业之后，世事难料。在漫长的人生当中，这些来来去去的朋友，他们大多只会陪伴我一阵子。比起学会如何和这些阶段性的朋友相处，如何接受、面对，我们只能与一部分人共度一段时光的事实，这才是我们人生中真正要面对的课题。整理相册翻到最后的时候，我又翻到了一段2019年的视频。我和几个朋友在公司楼下的空地上疯跑，我们笑得前仰后合，阳光洒在那些人的身上，我还是会不由地感慨一句说，哇，真好看。我已经不记得当时我们在笑什么了。视频里的男生已经回老家娶了老婆，留寸头的女生如今长发披肩，时过境迁，好久没有见面。但在没有他们的现在，我还在怀念那一天。那是我无法重来的24岁的一天，那天天气很好，我很开心。看视频的那一刻，我似乎也少了几分关于阶段性友情的悲观。人生中的24岁就那一年，而在那么年轻快乐的一年里，他们是陪我共度的朋友。